诈骗集团现在有最新的手法了，居然跑到诊所里头强迫推销灭火器，把业者当成冤大头。那么呢，其实是把 A 诊所所汰换的灭火器直接送到 B 诊所假装新货用。可能一开始太顺手了，这个大风吹的游戏玩到第3家的时候，因为标签忘了撕掉，立刻被抓包。 这名红衣男子进到诊所，一开口就推销灭火器，2、3下就成功说服对方。业者也不疑有他。对，业者就相信他们的话，然后要换2只新的进来。从门外立刻拿了2罐灭火器，手脚利落，立即更换。最后再到柜台和诊所老板娘结账时，还讨价还价。之前的话是2只3000，那这间有跟他杀价的话。 1只变8，1只900，2只1800。其实诊所老板娘在这场交易里浑然不知自己成了冤大头。这2罐才刚换好的灭火器，原来是个2手货。另外一间诊所就看到，这就是他们隔壁的杨氏中医诊所的名字的他们的家的灭火器啊，然后就跑去跟他们讲，后来他们就来报案了。 原来是灭火器上的标签被抓包了。上1分钟才从隔壁诊所淘汰掉的灭火器，竟然转手变成新的灭火器。狡猾的嫌犯专找诊所下手，一家骗过一家。到了第2间，可能就直接就拿上一家的那个所收回来的灭火器，然后直接贴上他们自己的标签，然后写上更新的日期，再换给第2家这样子。然后第2家再换给第3家。对对对，所以他们实际可能要用到的灭火器，可能他们只需要买2组就够了。诊所灭火器玩起大风吹，你家的变我家的，嫌犯用这种伎俩行骗1年多，大赚消防安全财，实在很可恶。追讯陈广瑞、许艺玲台中采访报道。